聚焦今日时事，纵观美国资讯，欢迎收看本期今日美国，我是主持人新农。今天是5月25日，下面请看详细报道。5月24日，德克萨斯州沃尔德市罗伯小学发生大规模枪击案，致使19名学生和2名教师死亡，嫌疑人确认为18岁的拉莫斯，在现场被击毙。德克萨斯州州长阿伯特在周三的新闻发布会上称，枪击案发生前30分钟，枪手在 Facebook 上发了3条私信给一名女孩，称我要杀了我的祖母和我要在一所小学开枪。据了解，该名住在德国法兰克福的15岁女孩在接受采访时称，她于5月9日开始在社交媒体上与拉莫斯聊天。视频显示，拉莫斯给女孩发了自拍视频，并讨论了去欧洲探望她的计划。当局表示，嫌疑人没有已知的心理健康史。根据美国烟酒枪炮及爆炸物管理局的说法，枪手是在案发前2天购买的枪支。在当天关于枪击事件的新闻发布会上，竞选德克萨斯州州长的候选人奥罗克打断了现任州长阿伯特的发言，并在被护送离开大楼之前对阿伯特大喊，你什么都没有做，抗议现任州长对枪支管制的立场。截至周三，德州小学枪击事件中的6名受伤者仍在住院治疗，3名儿童和1名成人在圣安东尼奥的大学医院，其中2人情况严重，另外2名成年人在布鲁克陆军医疗中心住院，2人情况严重。在乌瓦尔德医疗中心接受治疗的所有患者均已出院。医院表示，在接受治疗的15人中，其中11人是儿童。这11名儿童中有3名被转移到圣安东尼奥的其他医院，8名出院回家，其余4人患者是成年人，1名被转移到另一家医院，3名出院回家。美国前总统唐纳德·特朗普周三表示，在发生震惊全美的德州校园枪击惨案后，他仍将在周五于德州举行的全国步枪协会年度会议上发表讲话。但据了解，今年的观众在演讲中将无法携带枪支。根据全国步枪协会的说法，特勤局在特朗普演讲期间控制了大厅，并禁止与会者持有枪支、枪支配件和刀具、弹药、激光笔、胡椒喷雾、玩具枪、背包和其他物品也不允许携带。特朗普在其社交媒体平台上的一篇帖子上表示，他将信守长期承诺，在休斯敦的活动上发表讲话，因为美国此时需要真正的解决方案和真正的领导力。据报道，其他计划在活动中发言的人包括德州共和党州长阿伯特和南达科他州的诺姆，以及德州共和党参议员科鲁兹。预定出席的另外2名著名共和党人参议员科宁和众议员克伦肖已经退出，但2人表示与乌瓦尔德罗伯小学的枪击事件无关。在周三的一份声明中，全国步枪协会称枪击事件是可怕而邪恶的罪行，是孤立的、精神错乱的犯罪行为，同时确认其年度活动将按计划进行。该组织写道，当我们聚集在休斯敦时，我们将反思这些事件，为受害者祈祷，认可我们的爱国成员，并承诺加倍致力于确保我们的学校安全。据报道，在之前由于新冠疫情而取消后，阵亡将士纪念日周末活动是今年最大的枪支游说会议。据其官方网站称，活动将在3天内举行，展示超过14英亩的最新枪支和装备。全美步枪协会年度会议召开之际，德州枪击事件在华盛顿重新引发了关于枪支管制的辩论。在发生近10年来最致命的学校枪击事件后，美国总统拜登呼吁出台相关法案，加强枪支管控。据美国食品和药物管理局称，数百万罐婴儿配方奶粉将在未来几周内上架美国商店，有助于缓解全美婴儿配方奶粉的短缺问题。FDA 5月24日表示，伊利诺伊州的雅培奶粉公司计划运送30万罐特殊配方奶粉，但这些供应要等到该公司位于密歇根州斯特吉斯的工厂于6月4日重新开工之后才会发布。FDA 表示，除了雅培的供货之外，总部位于英国的肯德尔还表示将向美国发送200万罐配方奶粉，这些产品预计将于下个月上架。FDA 专员卡利夫博士在一份声明中说，肯德尔的这批货物可能是许多海外婴儿配方奶粉运输中的第一批。
他说，根据与全国制造商和供应商的持续讨论，我们预计近期内可能会安全快速地将更多婴儿配方奶粉进口到美国。今年春天，婴儿配方奶粉的供应变得紧张，促使 Target 和 Walgreens 等主要零售商限制购物者的购买数量。供应链问题部分原因是制造商发现很难获得关键生产原料以及人手不足问题。当雅培在密歇根州斯特吉斯的工厂成为美国最大的婴儿配方奶粉工厂时，配方奶粉短缺达到了一个关键阶段。在父母举报他们的孩子在使用该公司的产品后生病，该公司于2月进行了大规模召回。美国食品和药物管理局后来在报告中表示，雅培的工厂条件不卫生。FDA 表示，雅培本次计划发布婴儿配方奶粉，仅限于需要这种特殊配方奶粉的紧急维持生命供应的个人。雅培在一份声明中表示，他们的目标是在6月20日左右发货。FDA 官员称，定于下个月发货的 AlloCare 不属于2月份召回的那批配方奶粉。不过，该机构表示，即将发货的货物将在发布前经过强化的微生物测试。周三，新弗吉尼亚州司法部长莫里希表示，就在针对阿片类药物流行病的为期7周的审判即将开始结束辩论之际，新弗吉尼亚州的律师和剩余的2家制药商达成了一项1.615亿美元的暂定和解协议。莫里希在该州对 Teva 制药公司、埃伯维的埃尔健及其家族公司提起的诉讼中，在法庭上宣布了这一进展。法官同意暂停审判，让双方有机会在未来几周内制定完整和解协议。莫里希在新闻发布会上说，今天对我们州来说确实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日子。审判于4月4日开始。诉讼指控被告淡化与使用阿片类药物相关的成瘾风险，同时夸大其益处。根据暂定协议，西弗吉尼亚州将获得超过1.345亿美元的现金，而 Teva 将向该州提供价值2700万美元的纳洛酮，这是一种可以逆转阿片类药物过量、恢复呼吸并使人恢复意识的药物。根据莫里希2月份宣布的一项计划，72.5的和解款项将用于为与阿片类药物相关的诉讼分配资金的非盈利基金会，24.5%将分配给地方政府，3%将分配给州政府。该基金会将由一个由11名成员组成的董事会组成，其中包括5名州任命人员和来自该州6个地区的代表。董事会成员将拥有心理健康、药物滥用和执法等领域的专业知识。据报道，西弗吉尼亚州上个月与制药商强生公司的子公司杨森制药公司达成了一项价值9900万美元的和解协议。该公司在该州长期导致药物过量死亡的阿片类药物危机中扮演了重要角色。央行周三的会议纪要显示，在本月早些时候，20多年来首次将基准利率提高了半个百分点之后，投资者应该为更多的加息做好准备。利率变化传统上以1/4个百分点为增量，在本月的会议之后，政策制定者将基准短期利率提高了半个百分点，这是通常加息的2倍。根据周三公布的5月3日至4日的会议纪要，大多数官员一致认为，在6月和7月的下次会议上加息0.5可能是合适的。主席鲍威尔本人在本月的会议后表示，在接下来的2次会议上加息提上议事日程。美联储官员一致认为，美国经济非常强劲，劳动力市场极度紧张，通胀非常高，远高于美联储2%的目标。鲍威尔在5月4日的新闻发布会上表达了类似的观点。凯雷集团联合创始人兼联合主席大卫·鲁宾斯坦在本周早些时候在达沃斯举行的世界经济论坛的一个小组讨论中说，在接下来的几次会议上，我们将连续2次加息50个基点，如果它更少，市场会认为美联储没有认真对待经济形势和高通胀，如果它更多，市场会认为它比我们想象的更糟糕。杰弗瑞货币市场经济学家西蒙斯表示，尽管如此，在过去一周的背景下，美联储的会议纪要显得更加鹰派。自本月初美联储会议以来，金融市场出现了一些动荡，包括消费者信心在内的某些经济数据弱于预期。下一次政策制定美联储会议定于6月中旬、7月下旬和9月下旬举行，但在通胀方面，美联储的行动不会如此简单。
分析指出，美联储主席鲍威尔一再强调货币政策工具的生硬性以及它们需要时间才能发挥作用。最重要的是，央行正试图在不将其推入衰退的情况下为经济降温，这通常被称为软着陆。在美国国内生产总值在今年第一季度下降后，经济学家开始担心该国可能已经陷入衰退。由于担心美联储加息将导致经济陷入衰退，股价暴跌，标准普尔500指数已连续七周下跌，这是自2001年互联网泡沫之后的最长跌幅。上周该股指几乎跌入熊市区域，但周三反弹。一些决策者认为考虑出售部分抵押贷款支持证券是合适的。会议纪要称，出售将使美联储更容易过渡到主要由美国国债组成的投资组合。美国总统乔拜登周三签署了一项行政命令，旨在乔治·弗洛伊德逝世两周年之际改革警务做法。该命令创建了一个因不当行为而被解雇的警察的全国登记册，并鼓励州和地方警察加强对锁喉和所谓的禁止敲门令的限制。他还限制向执法机构转让军事装备，并要求所有联邦特工佩戴激活的随身摄像机。据报道，拜登一直在推动国会通过更全面的警察改革立法，即乔治·弗洛伊德治安法，但在立法未能获得两党支持后，白宫去年开始制定自己的行动。拜登再次呼吁国会在签署命令前采取行动。拜登说，我知道进展可能缓慢的令人沮丧，人们担心两年前激发的对种族的思考开始消退。今天我们表明说出来很重要，参与很重要，我们这个时代的工作治愈这个国家的灵魂是持续和未完成的，需要我们所有人永不放弃，永远保持信念。约翰尼德普周三在针对希尔德的诽谤诉讼中回到证人席，预示着这场诽谤审判中的反驳案即将在弗吉尼亚州费尔法克斯的法庭上完结。德普在被问及他对听到赫德在审判早些时候作证时的指控反应时说，荒谬、羞辱、可笑、痛苦、野蛮、令人难以置信的残忍，而且全是虚假的。德普对赫德和他的妹妹亨里克斯提出的一些具体指控做出了一些具体的回应，他否认了这些指控，从而结束了他的证词。德普称，我这辈子从来没有犯过性虐待、身体虐待，以及所有这些离奇离谱的关于我犯下这些事情的故事。我在等待能够把真相公之于众。同一天，德普的前女友超模凯特莫斯否认在他们的恋爱过程中曾被德普推倒或殴打过。莫斯还作为反驳证人作证。赫德在他的证词中提到了莫斯。还有传言说，他们约会时，德普把莫斯推下楼梯。莫斯在视频链接提供的证词中说，德普从未袭击过他。他说，他有一次在牙买加度假胜地的一场暴雨过后滑下一段楼梯，德普来帮助他。他作证不到五分钟，没有被盘问。德普还在他的证词中谈到了一些指控，称事情就像莫斯所说的那样发生了。他说他多年前就和赫德讲过关于莫斯的故事，听到这个故事把它变成了一个非常丑陋的事件，这一切都是赫德设计好的。预计双方将在周四提交他们的最后证人，结束辩论定于周五，陪审团将在当天开始审议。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我是欣农，咱们明天再见。